男朋友很久了，对不对？告诉大家有多久。他生病的时候是2011年10月30日，一直到现在。他得的是什么病？白血病。资料上面说你是江西人，对不对？对。他是黑龙江人，离得好远，一南一北，怎么认识的？在大学里，我去黑龙江那边上大学，他家里在那边。啊哈。然后那个时候别人给我们一个室友介绍朋友，我就和我那个室友一起上课，然后就认识他了。啊，你是不是特有信心跟他一辈子？觉得可以吧，因为这个病医生都说了，只要你有可以拿得出这个医疗费，咱们都可以治，我不会怕这个事儿。你家里人知道这一切吗？知道。我父母在他没有生病之前知道我们两个在一起，就不是很同意我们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家里太远，然后他还是家里的独子。我爸就说，你要是嫁得那么远，我不放心。舍不得。对，我的脾气是不太好的，去那边他不放心。他生病你父母其实是不知道的，是不是？知道，在九江我跟我父母说了。说了，那他们更反对了吧？对，更反对。但是我那时候想，不管他是不是反对我，这个事情肯定要让我们的父母都知道的。我觉得也可以通过这个事儿告诉我父母，我这个信心更坚决了。就是说你觉得这件事情反而成了你们的爱情的试金石，是不是？对。这段日子，刚才男朋友的妈妈张女士也在我们的小片里说到了，如果没有这个姑娘的话，你和你的先生都不知道怎么过来，是吧？是的。那这么好的一个女孩，怎么舍得把她轰走呢？我儿子得病了，而且是白血病，她对我儿子付出太多了。8-9个月了，她一直在我儿子身边，白天上班，晚上在我儿子一个病房里的小床。他们就这么8个月守着我儿子，我看到她小床，我心里特别就是照顾，拖累他。我知道他生病的时候还选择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从来没把这个当一个拖累。你看他们多好啊，那么相爱，你干嘛要轰人家走？儿子因为移植毕竟是有风险，再一个移植手术费用不是个小数目。你怕他们未来我们这个家会很多债务的，我儿子以后他身体状态，我们家的经济条件能不能给这孩子幸福，这是个未知数。我不在乎，我觉得对不起孩子。再说我已经答应他父亲了，他父亲还跟您通过电话。开始生病的时候他父亲就不是太同意，我也理解，谁愿意女儿嫁给白血病，每个人都希望自己的女儿幸福。后来我到北京移植，我过来了，我就不打算再要王林，不想再拖累人家了。他直接把工作辞了，跟着我儿子过来了，工作也不要了。他根本就没跟他父亲说，回头他父亲给我打电话，我女儿把工作辞了，跟你儿子去，你知道吗？我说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其实他父亲那边我也挺有压力的。你喜欢他吗？我喜欢，我儿子也喜欢。那你干嘛？这不是我们，人家又不在乎这个，人家觉得跟你们家在一起，人家开心嘛，是不是，姑娘？他毕竟这是个未知数啊。其实我儿子就是这手术康复他需要3到5年，恢复期也是3到5年，他5年以后他28，5年以后能不能恢复还是个未知数。你要等多久啊？你不用担心，那些医生都说可以治好了，而且我28方龄正好。真的，你看你瘦成什么样了。我一直都这么胖，没事儿，没瘦。我刚到火车站的时候去接他的时候，他那张小脸至少老10年。妈妈可能是把他当女儿看了，是吧？他对我儿子付出太多，他不管是对我儿子付出，别人看到他的是不离不弃，我看到的是我们的家全是他撑过来的。我当时听到我儿子得了白血病，我那是独子。你们先，我想到我以后连叫妈的人都没有，我整个人全都是他们的状态。他一直完完全全是他爸给我们这家撑起来的，撑起我们家的一片天。也许有这么说，别人可能是说我太自私了，为什么完全让这孩子撑着呢？最后的时候就是到
五六个月的时候，我一直在哭，一直在哭。您还没他坚强？没有他坚强，真的没有他坚强。那您现在要轰他走，是怕这个女孩未来万一儿子有什么风险的话，他五年最好的青春时光就没了？不光是青春时光，如果我孩子寿命，因为我在30岁，他怎么办？您实际已经把他当成一个亲人了，是吧？他为我们家付出太多太多了，如果没有他，我们家我和他父亲俩撑不到现在。那他要走了，你们下面怎么办啊？给我孩子治病，看他能恢复到什么程度。如果他真的恢复到正常人，他要是真的要是说是喜欢他的生活，五年以后。你男朋友什么态度？他和他妈妈一样吧，不太希望我和他在一起。来，我们请上小刘哈，来看看23岁的小刘。来，有请小刘。行不行啊？身体要不要做呀？不用的，把我当正常人就好了。好帅的哈！哎呦，瘦好多了。爱他吗？哎，怎么说呢？从我得病到现在已经9个月了吧？他一直是那种默默的照顾着我呀。他每天工作都特别累，然后再加上我这个累赘，他每天真的，我都想象不到他会是一个什么程度。我还是希望他找到一个比我更好的吧。那你一开始查出病的时候怎么不跟人说呀？你可以把他轰走啊。一直这么坚持的在轰啊。他一直在轰我。那个时候发现生病嘛，是在我们家那头。因为我刚刚也跟主持人您讲，因为我父母不同意，然后后来没办法，他就跟我。终究要分开，那就不要提爱情有多伟大，那是交换，用我的健康和你的健康交换。所以说陆老师刚才提到的那句话，每次主持婚礼之前我问到那句话，无论贫穷与富有，无论健康与疾病，你是否愿意至死相随，这是针对于对方的爱的誓言。我要是下次主持婚礼的话，我要分门别类，什么人说一样的誓词，像针对于你这样的誓词我就得改一改。
如果你自己无论于贫穷、富有、健康与疾病，你还愿意至死相随吗？这是对自己的拷问。你明明知道这个女人如果在你身边，她虽苦犹乐，但如果她离开你的身边，她将生不如死。那你是要她快乐，还是要她悲哀？生在爱人的怀抱是一种幸福，死在爱人的怀抱是一种永恒。如果是我，我就宁愿死在我老婆怀里，我也不愿离开她。所以我也无用多说，我送你们一首诗。最后，从南到北，遥不可及；从生到死，爱的洗礼；活的艰难，爱的痛苦，请你离开，心甘情愿，苦尽甘来，永不放弃。有点什么黄金60秒，咱都不要了。刚才谁说要结婚来着？你说要结婚是吧？对。刚才谁说要什么主持婚礼来着？啊，今天涂老师来主持一下。你当花童是吧？嘉宾，哎，我可以。在此之前，我们看一看两个人这个浪漫的一些照片。咱们就跟那个结婚一样嘛，我们看一看新郎和新娘是怎么相识和一路走来的，来看一下。黑白弄得很有点意思啊。嗯，那是我自己做的。刚才说谁要主持婚礼来着？有请涂老师。来。今天是个风调雨顺的好日子。